讲到高龄长者议题，中埔石龙社区105年三月一号正式成立社区照顾关怀据点，每礼拜五上午社区长辈固定组织运动上课，开办一年过来生活获得国外肯定，将代表家己县参加全国社区的评鉴。提面巾来做毛巾操，一边唱歌一边运动，这是中埔石龙社区的关怀据点，固定在每礼拜五上午聚会，成员大概40个。伊个少少拢遐90外岁，拢8点就少少拢到位啊嘿。阮啊门底开已经在伫遐等啦嘿。阿公阿嬷在活动中心内底运动，外边有社区的志工妈妈替长辈传中道等。十点半时间一到，阿公阿嬷家己拍饭，要食偌济家己硬，大家中昼做伙食有趣味。啊，招一挂老人啊，做伙食饭啊，讲食讲开安尼啦。啊，所以阮像阮即卖伫考外，即老人一直讲哦，阮即卖感觉计足好诶。特殊是即种互相帮伴诶概念，在10多年前就存在在中埔诶石龙社区。因为当时80多岁诶考聘律师，利用当地信用中心迄两室诶厨房，组一个素食会，参加诶人也未少。来甲组一个素食会安尼。大家吃菜，做伙来吃菜安尼啦。啊，几下个甲我帮忙，我家己坐无倒来。起初我也无共收钱，也无钱。啊，有哪用个？我偷一个2刀，食到嘛要5-6刀呢。这几年，中埔石龙开始推动社区营造和社区福利的工作。社区关怀据点在105年三月一号正式成立。当初参加素食会民众也加入社区关怀据点的运作，活动安排包括上课、运动、为家三德拢有。我们会带他们做一个正面的思考。对呀、啊，我一直给他们的观念就是说，哎，咱石龙的老人实在有够幸福。啊，当然就是很感恩，政府的给我们的机会，感恩就是上级的指导团队啊，让我们有机会办这样的一个活动。然后来这边呢，即使是短短的3个小时、4个小时，可是他们都是很快乐的。然后当然有一些老人家可能他们的思维上会比较消极，可是我们慢慢会给他们正面，给他们积极的思维。其他我是招差不多40个啊。老人20个，啊，来试办，啊，试办了3个月，啊，红十字会啊，足肯定阮，哦，有滴认真做，哦，啊，受到咱乡亲长辈的支持，参加这个县政府所有评鉴，啊，伫咧游顶，哦，啊，过来就是这个老人关怀祭典，吼，啊，甲遮这个志工队，吼，啊，甲各种方面这个地方，阮理事长用心拢咧经营，真正活泼。啊，我来遮去有即个训练，有叫老师、教授来哩甲阮指导，啊，甲志工队有专门专替遮人哩甲服务，所以大家拢真快乐。根据了解，政府推动长期照顾服务法在3号正式上路，主要的目的就是延缓老化和社区健康生活，因此社区关怀照顾据点成为重要的指标。也因为石龙村占地将近20平方公里。除了社区内底原本的关怀据点之外，因为中埔乡长李碧晶的支持，将在村内的诊疗，佮成立另一个社区照顾关怀据点，照顾村内更加偏远的长者。细心考究，从中埔乡采访报道。